观音的和声吼，我感觉伊是唱 alto， 啊唱悬悬安尼，安尼，即摆已经52年啊。是啊是，听迄歌啊，咱这地板心。弟兄姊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这是礼拜时间已经到，请备办心做伙来敬拜上帝。恁着学乐耶和华，着伫上帝的圣所学乐伊，着伫伊关联的宫上学乐伊，着因为伊大关联的行做学乐伊，照伊美妙的冠大学乐伊，请咱做伙来吟诗学乐上帝。圣诗194首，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见。圣诗194首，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见。你所启示圣经真理，伫我手中有奇妙锁匙，伊会拍开主圣旨意。等我恬静地听候你，我心便便爱你指示。开我目睭，互我看见至圣的神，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
兄弟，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来告别咱的信仰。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伫圣诗的头前第15页。圣诗的头前第15页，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，请咱三个来读。愿信上帝创造统治人甲万物的独一真神，伊是历史甲世界的主，施行审判甲拯救。伊的囝对圣神投胎，对14女玛利亚出世做人，做咱的兄弟，就是人类的救主耶稣基督。对伊的受苦，定是假死国活。显明上帝的仁爱甲公义，互咱甲上帝和好。伊的神就是圣神，踮伫咱中间，赏赐快乐，互阮伫万百事中做见证，直到主过来。愿信圣经是上帝所启示的，记载伊的救赎，做阮信仰甲生活的准则。愿信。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体，受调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，做和解的使者，是普世的，搁定本伫本地，认同所有的自民，通过听甲受苦，来成做愿望的记号。愿信人对上帝的恩典来悔改，罪得赦免。用虔诚、仁爱甲献身的生活归荣光上帝。愿信上帝互人有尊严、财源甲享福，来有份伫伊的创造、负责任甲伊三甲管理世界。对安尼，人有社会、政治甲经济的制度，也有文艺、科学，阁有追求精神的心。总是人有罪。误用这个文字，破坏人万物甲上帝的关系，所以人就倚靠耶稣基督的救恩，伊要互人对罪恶中得到透放，互受压制的人得到自由平等，离基督诚侪新创造的人，互世界诚侪伊的国充满公义、平安甲欢喜。阿免，请坐。下面启用，请掀开启用文第26篇。启用文第26篇，也就是诗篇111篇，伫圣诗后面第145页。启用文第26篇，若显着咱做伙来启用。着称赞上主伫正直的人自治的大会中，上主的作为真奇妙，伊的作为充满尊贵威严，上主行奇事，互人纪念。伊使绵羊互敬畏伊的人。伊对伊的子民显明伊的作为有大权能。伊的手会所做信实公平，永远袂改变。伊继续伊的子民甲因定永远的约。敬畏上主是智慧的根本。上主应该永远受称赞。下面，请咱三角额头来祈祷。听谈阮的阿爸爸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伫你所定的圣日，阮同心的兄弟姊妹，搁一摆聚集伫你的圣殿。同心来敬拜你，恳求圣神引带，互阮用心灵甲诚实来到你的面前，互喙所讲、所吟的、心内所想的，拢会当合出你的心意，通得到你的欢喜。
主啊，虽然阮的兄弟姊妹有无共款的经历，嘛无共款的家庭，无共款的个性，种种的无共款，但是主，因为你的疼，阮三角组织伫遮，伫圣神的引带来带领，来建立教会，伫伊的真理内底来合一。主啊，因为你的十字架，阮会当甲你甲彼此性命相结连。毋望你的真理，毋若是讲伫阮的喙的内底，是真实影响着阮的性命。对着安尼会当带出真济疼的行动，来荣耀你的圣名，吸引更较济人来亲近你，享受你的救恩。主啊，阮也要为着世界的和平来向你祈祷，特别是最近伫伊朗所发生的冲突，有济人丧失性命，失去自由。求主彰显你的公义，拯救伊朗的人民，脱离悲惨的现况，互真正的和平会当早日来降临。主，阮也为着身躯甲心灵欠安的兄弟姊妹来祈祷。愿你的能力甲慈爱带领因行过信任的山谷，脱离死实的关系，日日来经历你奇妙的恩典，早日亲像鹰鸟，重新得力，天势飞悬。主啊，阮将今仔日的敬拜，对头到尾，恭恭敬敬摆咧伫你的面前，愿主你干力，安尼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免。下面赞美。今日是圣歌队要唱的诗歌是圣诗第253首《上帝的教会毋是》，请圣歌队。感谢圣歌队用诗歌带咱来学习上帝，下面讲授上帝话。咱今仔日要读的圣经记载伫旧约圣经出埃及记第24章第1节到18节。
出埃及记第24章第1节到第18节。和合本伫第98页，台语汉字版是伫第85页，现代中文译本是伫99页到100页。出埃及记第24章第1节，耶和华甲摩西讲：你甲阿伦、拿达、阿比户以及以色列长老中70人，拢着上到耶和华遮，远远趴落去拜。独独摩西通亲近耶和华，其余毋通亲近，百姓也毋通甲伊上来。摩西教将耶和华一切话、一切的法度讲互百姓听，众百姓同声应讲：耶和华所讲的话，阮要拢遵趁。摩西将耶和华的话拢写起来，透早起来，伫山下起一座坛，照以色列12支派下12支条，搁找以色列中的少年人去献烧祭，会用牛做平安祭献互耶和华。摩西将花的一半铺伫盆里，一半朽伫坛里，搁摕约一切读互百姓听。因讲：耶和华所讲的，阮要拢遵趁来行。耶和华将话授百姓，讲：看，这是立约的话，是耶和华照这一切的话，甲恁所立的。摩西、阿伦、拿达、阿比户甲以色列长老中70人拢上去。伊看见以色列的上帝，伊的骹下有亲像边坡的蓝宝石，亲像天原质的光亮。伊无出手害以色列尊贵的人，因看见上帝，因也食也啉。耶和华甲摩西讲：你上山就近我，踮伫遮，我要将石碑、甲律法以及诫命，我所写的赏赐你，通教示因。摩西甲军队伊的约书亚起来，摩西上上帝的山，甲长老讲：恁伫遮等阮，等候阮倒转来伫遮看阿伦和子，甲恁伫地。人若有代志，通来找因。摩西上山，山有云遮盖。耶和华的阳光停伫西奈山，云遮伊60日。第7日，伊对云中叫摩西。耶和华阳光的款式，亲像火烧伫山顶，以色列人亲目看见。摩西入云中上山，摩西伫山顶40日40暝。咱的圣经读到遮，今日牧师所要讲道的题目是上帝甲百姓的约，等下咱恭敬来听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这段时间拢在看出埃及记，咱就开始发现到，其实出埃及记为什么遐尼重要？前几礼拜，叶牧师嘛有分享讲，台南新学院一个退休啊嘛过身的旧约教授郑秀雄牧师，伊捌讲过，讲咱啊读经吼上重要。开始要读，对旧约来看，开始要读的迄本就是出埃及记，因为出埃及记真正就是希伯来人伫埃及做奴隶，安怎变成上帝耶和华上帝的百姓，以色列百姓的过程，就亲像咱原本。拢毋捌上帝，甲上帝无任何关系。就算咱生伫基督教家庭，咱嘛毋是主动，咱就相信上帝。咱拢是上帝圣神一步一步带咱，愈来愈认捌上帝，也哪来哪甲上帝建立关系的即个过程。所以出埃及记中间，咱读到足侪观念。讲埃及即圣，啥物叫神圣？分别做圣。过来咧，今仔日咱讲到约，
咱讲新约、旧约，甲上帝立约，即个约到底是啥物？啊，咱也读过几若个，咱平常时迄使用的真济教会的话，但是咱无拄拄真正了解意思是啥物。若读到出埃及记，咱就慢慢的发现。当然，伊毋是亲像课本安尼，甲上帝的约是啥物？安尼亲像课本共款。伊真侪是用故事，伊真侪是用律法条文，但是咱拢会当对伫出埃及记来学习咱所谓的只要真理。今仔是圣经信息分享的大圣，咱先做伙额头来祈祷。主庇疼痛大权能的主上帝，阮实在感谢你，感谢你的疼真正大。你疼阮，所以你守护阮，你的话记载伫圣经。所以恳求上帝，你的圣神带领阮的心思意念，伫以下圣经信息的分享的中间，你的圣神帮助阮，开阮的目睭，赐阮智慧。伫阮心中来做工，互阮会当通过你的话，无论讲的也是听的，都会当平平得到利益，得到造就。愿安尼祈祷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对古代到即仔，咱针对重要的代志，实际上一项代志若重要，就有兄弟姊妹。人甲人用口头所约束的，通常拢无够，因为这代志上过重要。所以咧，对有人类历史到即仔，对人开始会晓文字，佮会晓流传资料开始，白纸黑字来写出来的合约，就变成真重要。亲像即仔买卖房地产需要签约、买卖契约，甚至买卖契约阁无够，爱有啥物履约保证。这就表示讲，合约是偌重要，合约是偌重要。但是留意下这，上帝甲伊的百姓所立的约，就是上帝甲咱你我基督徒所立的约，甲人签的约，敢真正完全同款，讲到买卖好啊，房地产买卖，咱在座可能有真侪兄弟拢捌买卖房地产。也是租厝嘛是同款，咱拢爱拍契约对无？啊，买卖成交了后，你厝搬入去，我想大部分咱拢袂阁甲即个甲咱拍契约，即个卖方阁继续伫遐联络，除非歹事啦，你大了后半冬以来出啥物问题，壁壁开啦，倒位漏水啦，半冬以来。即摆敢有改，我毋知啦。一般半冬以来，厝若有问题，你较会去继续甲卖你厝的即个卖家来联络。若无咧，我过我的生活无关系啊，我甲即个卖家已经无关系。这叫做人甲人签的契约，也是讲租厝嘛共款嘛。我即摆租伫遮，你是我的厝头家，但是咧。当我搬走以后，真少的特别的情形，有时阵咱会甲即个厝头家建立真亲的关系，变成朋友，这有。但是咧，这毋是一定爱，对无？咱真侪咱搬厝了后，咱袂阁甲即个厝头家继续个联络啊。人甲人中间的合约，阁较重要。一边若违反契约，合约就失效。咱在座有人做厝头家，就知影你租厝互别人，啊，对方咧几个月无交厝税，终止契约，
然后咧，你可能契约内底嘛有讲，不得饲养宠物。结果伊猫啊、狗啊饲一大堆，咱拢摕即个合约讲你毁约了，合约失效，就爱即个期间就爱搬出去。这叫做人甲人签约合约，只要一边违反契约，合约就失效。但是咧，上帝甲人，上帝甲你我基督徒，咱若对伫出埃及记看，上帝甲以色列百姓所立的约，就算人的这边违反约束，但是上帝犹原照着伊的信息，甲伊的完全，伊的慈悲疼叹。上帝犹原将伊所应允的话来持守，无放弃。这就是上帝的约，甲人中间所约束签约的无共款。所以咱知影，甚至伫即仔真侪欧美的文字内底，甚至英文，上帝甲人，上帝甲以色列百姓，甲基督徒的即个约，是用一个英文 covenant。然后人甲人所拍的契约是啥物 contract， 甚至英文内底也用无共款的字来表达，咱看会出来。上帝甲人所拍的即个所立的即个约，叫做关系。人甲人拍的契约，无错，有时阵真少的例，你会维持即个关系。厝头家人真好，真照顾我。我读册的时阵，我即个厝头家真照顾我，所以我毕业了后持续甲伊联络。但是这是真少的例，真少的例，迄是。毋是因为即个契约所写讲，即个租厝甲我租厝了后，爱持续甲我联络，无人租厝的契约安尼拍的啦，对无？迄是因为大家做伙了后有好的关系，所以你伫搬厝了后，犹原甲你以前的厝头家有真好的联络，迄毋是契约的一部分。所以人甲人的契约，这就袂输做生意。契约无效啊，就是无效，就无关系啊，就无规定爱有关系。但是上帝甲咱所立的即个约，充满听，充满信息，充满完全的灵敏。所以咧，就算以色列百姓一遍一遍犯错，一遍一遍将上帝甲因的约束来袂记住。上帝犹原甲因找回来，这就是上帝所立的约，甲人中间所拍的契约会无共款。好，亲像上帝甲亚伯拉罕敢是有立约，上帝约束讲，若亚伯拉罕照着上帝的指示，到上帝所指示伊要去的迄个地。那亚伯拉罕用信心的行动来实行所约束的，上帝讲要互亚伯拉罕的后裔变成大族大国，然后甚至地上万族，要因为亚伯拉罕的信心行动来得到福气。敢是有约束，有立约，但是咧，咱若看出埃及记。亚伯拉罕的故事，亚伯拉罕伫甲上帝约束了后，无偌久，面对着饥荒，亚伯拉罕就安怎，就开始袂记起了伊甲上帝所约束的，违背了所立的约，家己自作主张，大主大意，就家己逃走去埃及。甚至为着活命伫埃及地，佮欺骗法老，
法老看伊的某杀来真水，要甲伊来抢去。然后咧，亚伯拉罕讲：这是我的小妹啦，这是我的小妹。为什么？伊要保留家己的性命，因为惊讲法老王为着伊的太太杀来，要甲伊杀死，要甲亚伯拉罕杀死，所以亚伯拉罕为着活命，骗讲我是小姑仔啦，你哪敢杀我啦？你若杀我要安怎？即个这就袂成啊咯，伊惊讲我若是讲我是丈夫，法老会对我不利。我若骗你讲我是小姑仔，你就要对我较尊敬的。亚伯拉罕大主大义到即个程度，甚至后来平安对伫埃及倒转来了后，上帝佫持续听亚伯拉罕，亚伯拉罕全家佫会当，迄当阵甲伊的某啦，还袂全家，佫转来即个迦南地。但是咧，亚伯拉罕就开始失去耐心，无愿意等待上帝互应允来成全，就想要用家己的方式来得到互益。虽然讲是伊的太太所建议，但是亚伯拉罕是甲上帝有立约的，伊嘛袂记记啦，伊也失去耐心嘛，所以就答应，所以变做安怎？用咱即马所正义的话叫做代理孕母啦，所以迄个毋捌圣经佮伫遐操蛋的迄个立法委员，伊讲玛利亚是代理孕母，但是毋是，玛利亚是耶稣的老母，这是福音书内底对头到尾拢安尼写，这毋是代理孕母，代理孕母是真粗残，生了后生囡仔了后。你这囡仔就是我的哦，你就毋准过来搅扰阮的生活哦，迄叫做代理孕母啦。所以伫遮因为最近新闻也伫遐炒，迄个立法委员白色的迄个姓白还是白贼的白，伊误用圣经，误用圣经。玛利亚毋是代理孕母，玛利亚实实在在就是耶稣。伫世间的老母，到伫即马，咱犹原讲耶稣伫世间的老母，玛利亚耶稣的老母，玛利亚，哈加就是较像即马迄炒的迄个代理孕母，结果哈加敢是凄惨落魄，对无？哈加凄惨落魄，互撒旦来欺负。对无？所以咱基督徒莫对伫政治伫遐，政治人物伫遐对迄牵迄行。咱看圣经，客家敢有生即马所炒的代理孕母？生了后，身躯生了后，结果咧，煞来家己嘛有生啊，嘛生啊，然后咧就开始欺负客家，惊讲伊是玛利。会抢夺亚伯拉罕的所有的财产，迄就是造成真侪伦理问题，咱基督徒哪会来看即边，讲客家凄惨落魄，互人利用伊的子宫，然后咧产生遮尔大的伦理问题，甚至亚伯拉罕，圣经安怎写？亚伯拉罕迄当阵真艰苦。大主大义造成即个遮大的问题，所以亚伯拉罕失去耐心，无愿意等待上帝应允的成全，想要用家己的方式来得到互的。亚伯拉罕犯到遮的错误，但是，就算讲亚伯拉罕一时违背甲上帝所立的约。上帝敢有讲你安尼毁约？亚伯拉罕，我永远袂插你啊！你家己去承担，无上帝犹原，互伊一遍搁一遍的机会，到伫亚伯拉罕
用信心的行动来成做信心的老爸。这是一个信仰的过程，毋是一开始就100分，但是上帝听咱，互咱经历侪事了后，咱信心哪会哪坚固。上帝甲咱立约，就代表上帝是要甲人建立一个关系。这个关系较是重要，有这个关系伫的，所以咧会有吞忍，所以会有包容啊，不要紧啦，会有体贴，所以你会加想，你会加想讲，我若安尼做，我安尼讲，敢会伤害互对方？你会想讲啊，替对方来想。无错，伊做毋对，但是咱若体贴着伊，为虾米会安尼做？咱体贴着伊有虾米款会欠缺，所以会安尼。因为有即个关系伫的，你就会讲啊，不要紧啦，佮互伊一遍机会。你会讲不要紧啦，吼，我暂时退一步。这叫做建立关系，并且上帝要甲咱人建立一个圣洁的关系。这个圣洁的关系就是分别罪性。上帝是咱唯一所信靠的上帝，上帝是咱唯一所敬拜的上帝。信靠上帝的人，上帝是安怎？上帝也认咱完完全全是属于伊的百姓。所以咱基督徒嘛会犯错，咱嘛会犯错。但是，咱若认捌到这个圣洁的关系，咱知影改变袂伤晚，做好袂伤晚，因为这个关系是一个圣洁的关系，是一个分别罪性的关系。上帝甲咱的关系是永远存在，咱要享受到这个关系。就在伫咱要安怎做，关系永远伫咧，但是即个关系咱要安怎来活伫即中间？亲像是大人甲咱的关系，也是咱甲咱的后辈的关系，也是关系永远伫咧。但是咧，咱要安怎来活伫即个关系中间？同款夫妻关系嘛是，同款兄弟姊妹的关系也是，即个关系一直拢伫咧，但是咱要安怎活伫即中间？这较是一个问题。所以常常拢会讲即个咧，加减当咱细汉的时阵，爸母受气，甲咱喋的时阵，甲咱骂的时阵，会讲我哪会有即个后生，我哪会有你即个查某囝？但是骂还骂咧，但是咧，亲情永远伫咧，咱伫外面，咱伫外口受到委屈，咱想到的嘛是啥物？转来处理，转来处理。好，这叫做亲情。同款对待咱的士大人，即款亲情也是嘛。佮安怎关系无好，但是总是有一个时刻，咱会想讲啊，安怎讲嘛是家己的士大人。这叫做关系。伫咧，关系永远伫咧，但是对伫咱本身，咱要安怎来活伫即个关系中间？所以无论咱看到爸母的亲情，甲囡仔的亲情，咱发现讲，无论即个囡仔乖还是无乖，敢会当讲囡仔无乖，即个亲情就无存在，无啊，就生就生啊。佮安怎验一个血，这嘛是血缘关系啊，这袂当否定的啦，袂当否定讲，也是咱甲咱士大人的关系，无论怎样，这个关系是袂改变的，血缘就是血缘。同款上帝甲咱的关系，上帝甲咱立的约，也就是安尼，是咱要安怎活伫这个关系中间。所以第一点，
出埃及记第14章一开始就强调，百姓爱独独敬拜伊，独独敬拜伊，独独敬拜伊。咱若观察就发现，敬拜、崇拜啦吼，崇拜，某一个对象，也是某一款的目标，这是人的天性。你看囡仔，看到缘投的这个电影明星，水的电影明星，咱囡仔时代拢一定有。哇！看到伊的电视吼，电视若出现，你紧来看，也是电影出来，哇！男主角，哦，秦汉、秦祥林，你就一定要去看。林青霞新片又出来了，我一定要来看。其实这就是咱的天性，咱会找到一个目标，然后咱真喜欢、真意爱、真去追求。吼，讲到人，讲较世俗的，有人每一天开真侪时间去健身房去健身，佮有人去做微美容、整容，这是啥物？人羡慕、追求迄款健美的身体。社会上真多，过来咧，有个人规工注意着股市、股票起也落。我想最近心情大家拢足好，但是10当前，迄当阵股票真歹，10当前咧规工油头甲面。有个人规工想的就是这个数字，哦，今仔日起100点、200点、300点。哇，欢喜啊要害！今仔日暂时就50点、100点，就伫遐安尼。哇，今仔日心情拢无好。随时迄想的就是股市进出来获利。即款人崇拜的对象是利润、利益，是这。有个人将时间、将精神、注意力拢放伫一个人身上，像多多所讲的。电影名称、歌星，也是一个你所崇拜的人。政治人物，即马真侪政治人物，哦，足崇拜伊。伊讲的拢对，伊讲的拢对。当人无敬拜上帝，自然而然就找其他的目标来崇拜。但是安尼刚好，哦，这多多讲着吼，即马这社会的状况就是对。某一个政治人物疯狂崇拜的人，咱讲什么粉什么粉，然后就有时阵激情起来就做一寡奇怪的动作，讲一寡奇怪的话，因为你是什么粉什么粉，所以本来你若无即个政治的代志，正常的人啊，拄着讲着政治有诶什么什么粉的，就开始伫遐起神经啊！像这前几档的这个新闻影片啊，啥物那叫啥物？挡袂了解，讲着政治就伫遐，我挡袂了，我挡袂了。这前几档的新闻影片的画面，英文有一句英文讲做 "You are what you eat"， 人如其食啊！你食啥物，你就表现出来。所以若规工食炸鸡、薯条，就变安怎？你心情，你的身材就改变。然后咧，即个，因为即款钱的物件，大量钱的物件，你若规工拢咧食，迄对你的健康就无好，健康的状况就变无好啊。叫做 "You are what you eat"， 人如其食。人食啥物，你就会变做迄个形。食健康的人，身躯就会健康。有人讲，红肉食较少的，精神会较好。这叫做人如其食啊！人 "You are what you eat"。但是另外一句话是咱搁较注意的，叫做 "You will become like what you worship"， 叫做你崇拜的对象会改变着你。你甲你崇拜的对象会哪来哪成？会哪来哪成？你崇拜的对象若是伫电视顶面讲笑话的迄个，
自然而然你就会影响，就变做规工伫遐发动袂牢，然后平常时生活绝对毋是安尼啦。但是因为伊过头崇拜一个政治人物，迄个政治人物佫是规工伫遐即种型，伊自然就会安尼变化，潜移默化啦，潜移默化，You will become what you worship. You will become like what you worship. 叫做崇拜对象会对人潜移默化啦。所以就因遐这，咱爱问咱家己，咱崇拜的是啥物？咱崇拜的是啥物？我遮讲的崇拜啦，崇拜，崇拜。当然，咱敬拜上帝，大家拢会晓讲。但是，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咱崇拜的是什么？这就代表讲，咱生命中间上重要的是啥物？也显现出咱心中真正渴慕的是啥物？咱就爱想讲，我生活啥物是袂当欠的？咱讲伫台湾，讲实在话，台湾介好生活，咱毋免亲像遐个大企业家，咱就会当生活。咱有全民健保。所以讲健保给付的物件可能较无好，但是加减嘛是活会落去。但是咱也想讲，真侪人伫遐操烦，为着钱伫遐操烦，难免。但是真正咱就转来思考，啥物是咱真正生活袂当欠缺的物件？所以上帝呼召咱来到伊的面前，独独敬拜伊，因为咱会变成亲像咱所敬拜的对象。咱过来看，就开始讲到什么是上帝甲人立即个约。什么是上帝甲咱立约的关系？上帝为着咱立一个约，就是伊要成做咱的上帝，然后咱是属上帝的子民。所以旧约圣经将即个关系。将即个约的关系，拢会甲火来相关联。亲像24章第4节后半，甲第8节讲到火，伫遮是牺牲、精生伫祭坛所流的火。但就是咱想到人甲人。立约上深的是啥物？咱即个中文讲啥物？歃血为盟。我敢有发音错误？咱看迄电影内底，迄个江湖要立约是啥物？咱手指挂一刀，然后咧火滴火滴伫迄个酒内底，你嘛滴，我嘛滴。那伊嘛滴，然后咧，大家将这个酒啉轮流来啉，这叫做啥物？我泥中有你，你泥中有我啦。这个你侬我侬来的歌词内底，类似安尼，我啉着你的火，你嘛啉着我的火，然后咱就是啥物？有火的关系，这就是人的中间上深的关系，亲像有火统。相关的关系，咱讲血亲。旧约也讲足明，火是神圣的，火代表生命，所以上深上重要的约是建立伫火顶面，因为火，旧约圣经甲咱讲，火带互人生命。但是甘愿流血，对伫主耶稣基督流宝血，其实
老火是带予人灵命，因为耶稣圣囝耶稣留伊的宝血，互咱得到顶头生，互咱得到新的生命。这就是亲像血亲同款、血亲同款，用血建立的关系。咱讲血缘关系的特点是啥物？就算一边无重视、无珍惜，但是即个关系、即个血的关系永远存在。这叫做血的关系。我拄所讲的是大人甲囝儿查某囝的关系，无论关系好歹，即个关系永远伫地。若无你去验血嘛？若无你去验血啊？你讲我无你即个老爸好来验血，看干事，吼，当然无遐尼极端啦。但是这讲到血的关系是永远存在的，无论你承认无承认，你重视无重视，无论你珍惜无珍惜，即个关系拢伫地。上帝甲咱人、甲人类、甲伊的百姓所立的约的关系，搁较是安尼。所以旧约圣经讲，血，即个上帝甲咱立的约，是一个血的关系。就是为什么会一直提起即个血？上帝甲人立约的关系，毋是在伫讲咱人即边，敢是有完全来执行，人总是会犯错。但是上帝一遍一遍，互咱有机会。这毋是讲我照我的意思来就好，毋是，是伊一遍一遍，互咱有关系。互咱有机会来转来享受即个关系，即个关系永远伫地，但是你是安怎活伫即个关系中间，这才是重点。因为上帝照着伊的信息、伊的主爱，即个约的关系所应允的一切，一定互人。但是人要是到底是安怎？来享受这个关系，来过这个关系。所以咧，讲到关系，搁进一步，24章90到第1节，讲到以色列百姓看到上帝，看到上帝的荣光啦，无描写因看到的上帝是几个目睭。几个鼻仔，几个喙，几个耳仔，无讲。但是看到上帝经过的所在，这段经文要甲咱讲，上帝显现要互咱看见，因为咱已经通过耶稣基督宝血，活伫伊所立的这个神圣的约的关系中间，咱一定有看到上帝所经过的所在，这叫做啥物？上帝伫咱生命的中间一步一步带咱今仔日拢会当坐伫遮，这就是上帝所经过的所在，这是上帝对咱所做的代志。咱今仔日拢有缘坐伫遮，咱也常时少念着遐个无办法，甲咱平平坐伫遮。才会身躯白疼，也是心灵受伤的遮的兄弟姊妹，咱也爱纪念因。但是咱会当坐伫遮做伙敬拜上帝，这就是上帝的恩典疼痛，会大大显明上帝所经过的所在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出埃及记24章。无描写上帝外表，这互咱知影看见上帝，无一定是真正亲像人看人安尼看到伊的外形，也毋是讲天堂就看会到。旧约这段经节无安尼讲，
这段经文无安尼讲，但是日常生活中间，拢会看到上帝大气力的作为，伊所经过的所在，这就是上帝大气力的作为。所以，咱其实拢会当望到伊的慈悲疼痛较稳定，只要咱回想上帝伫咱心上是安怎带咱。哦，日是风调，年是花调，迄因带。所以，咱看到摩西其实伊也有伊的信仰经历，火烧气配无烧掉的即款会显现的中间，摩西甲上帝相拄。伫埃及，上帝对伊讲话，交托伊使命，然后伫出埃及记24章，摩西行入去上帝的阳光内底，这是摩西的信仰的过程。摩西也是共款一步一步甲上帝哪来哪亲近，直到伊互上帝的阳光所包围起来。留意下这，咱基督徒，你我的灵命的经历，敢毋是也是安尼？上帝互咱会当组织伫教会做伙敬拜伊，上帝也呼召咱进入甲伊即个立约的关系，因为咱已经有主耶稣基督的保护来赎回咱，咱拢是活伫一个新的生命中间，是一个上帝互咱有最机会的一个生命中间。上帝也互咱听见伊的声音，伫咱查经的时阵，伫咱伫敬拜的中间所吟的诗歌，也是某一位主内兄弟姊妹祈祷的中间，也是咱平常时伫灵修的中间安静心的时阵，上帝互咱听见伊的声音。上帝也带领咱甲伊做伙同行，并且咱真真实实看到上帝，就是看到所经过的所在，伫咱生命的历程中间，伫咱过去行的路的中间，上帝甲咱做伙同行，伊所行过的所在，咱拢看会到。咱也望咱会当甲上帝哪来哪亲近，直到咱互上帝的阳光所包围。所以留意下这，无论你即马灵命的状况是怎样，咱绝对袂当互咱的过去所受的伤害，也是过去所跋倒的创伤，来阻碍咱向前行。上帝是至美善的。伊爱咱倚靠伊的气力，也独独倚靠伊的气力来克服一切的挑战。咱做伙压头来祈祷，慈悲疼痛大权能的主上帝，阮真正感谢你，感谢你透过出埃及记第24章，搁一遍提醒阮，就是你立约甲阮所建立的关系，是早伫地、即马伫地、永远也伫地的关系。虽然讲，阮有时阮照着阮家己的意思来活，有时阵阮互世俗中间逐款的杂事所捆绑，直到阮袂当完完全全享受着即个永远伫地你甲阮立约的关系中间。但是主啊，你搁一遍提醒阮，就是阮拢真真实实看到你过，就是看到你一路带领阮到伫今仔日，你所行过的所在，就至阮灵命成长的历程的中间。主啊，愿主你的圣心帮助阮，帮助阮愿意听你的声，帮助阮会当用灵命的观点的角度来看到一切你的作为，也因为安尼，阮会当甲主你哪来哪亲近，
阁会当日日进步，进入你的阳光的中间。主啊，愿恳求你圣神的带领，你也常常会当透过圣神对阮讲话，你的大气力也透过圣神伫阮所做所讲的一切。主啊，你甲阮做伙同行。愿安尼祈祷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感谢牧师透过上帝话，甲咱带来的教示甲勉励。下面咱来做伙来吟圣诗第151首，咱来回应上帝话。圣诗151首，主我爱就近你，主我爱就近你，来近我你。虽然着陪失业，求你扶持，我心时常吟诗。主我爱就近你。主，我爱就近你，来近我你，请咱起立来吟这首。请坐，下面奉献，咱请秋妹执事甲民兵执事来书献。
歌圣诗380首。请坐。即是来报告，请咱做伙先开周报。报告事项第一项，今仔日是总会所定国内外传道奉献主日，请教会兄弟姊妹为着台湾基督教教会国内外传道事工来关心、代祷甲奉献。第二项，后主日就是1月25日，礼拜后要举行庆生会甲爱餐，餐点是来咱教会备办吼，咱鼓励咱邀请咱的厝内的人，也是新朋友来出席。咱即个月寿星是宪宗兄、信德长老、玉洁执事、苏长老、明义长老、吴信兄名单若有漏到吼，请甲秋妹执事来讲吼。第三项，后主日1月25爱餐以后，要教会要举行大饼扫，要将咱的圣诞的这布置吼来拆除，请咱行册若有时间会当留来。第四项，教会的会员好会定伫2月7、8，礼拜后要来举行，请咱兄弟姊妹有留时间来出席。第五项，每礼拜5暗时7点半的读经聚会，要用总会每周信仰讲来读经，欢迎兄弟姊妹踊跃参加。第六项，若需要牧师探访，也是望来安排家庭礼拜的兄弟姊妹，请甲牧师也是中职来讲，通来安排。第七项，下礼拜讲道题目甲经文，请咱家己来看。咱来看聚会活动，主日礼拜上午伫主日的上午10点，圣歌队练唱是每主日的上午8点45分。拜五有新眼讲的查经是伫下晡7点半，每个月有一届的操会班是伫拜六的早起10点。咱来看即礼拜的圣工的事项，招待是罗秀安长老甲黄明义长老，操会是江老师，清扫是明义长老。后礼拜讲道是牧师，司会是江长老。司琴是牧师娘，领唱是我本人，司献是民兵执事甲秋妹执事，招待是邦西兄甲春梅姐、春英姐吼。插花是秋妹执事，清扫是玉兰姐。顶礼拜出席人数甲奉献统计，甲这月定这现金的这记录吼，咱家己来看，然后出日来会计来提出更正。咱先来看大道事项吼，第一项就是为着世界来有咱即马会有一寡倒使有战乱的百姓吼，求助人民，树下和平。第二项就是为了咱台湾的民主自由甲和平稳定，求上帝带领甲保守。第三是为着新生人欠安的会友有主来看顾，会当得到平安甲喜乐。第四就是为着阮中职牧师中职同工求主坚固，行事合宜，得主欢喜。咱即摆来读本周的金句哈，出埃及记24章第3节。
我台语我读一遍，大家10个做伙读2遍，啊，华语请咱做伙读一遍。摩西教将耶和华一切话、一切法度讲互百姓听，正百姓同声应讲，耶和华所讲的话，阮拢要遵谈，请。摩西教将耶和华一切话、一切法度讲互百姓听，正百姓同声应讲，耶和华所讲的话，阮拢要遵谈。摩西教将耶和华一切话、一切法度讲互百姓听，正百姓同声应讲，耶和华所讲的话，阮拢遵谈。摩西下山，将耶和华的命令传授给百姓，众百姓说：耶和华所吩咐的，我们都遵行。穿经济4种上。咱今日真欢喜吼，哩有一位台东日本教会的老长老，来伫咱遮，甲咱做来做礼拜，咱真欢迎，拍拍欢迎伊。伊讲伊要来，佫着改啦吼。你是来有台北有来遮，拢会来咱教会聚会吼。吼，咱欢迎你继续来嘿。吼，安尼吼。安尼欢迎你，随时都欢迎你吼，多谢吼，咱过来拍拍啊，来欢迎你吼。下面咱即马来互相来请安吼，咱共款用讲数吼，咱来互相来请安，无事平安。咱即马咱来银线表边的圣诗第398首，因时后咱请牧师来祝祷。圣诗398首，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咱每一天拢袂当袂记住，就是咱拢有上帝甲你我每一个基督徒所立的约，就亲像甲以色列百姓所立的约同款，拢是起造伫火，咱有主耶稣的保护，互咱得到新的生命，互咱甲上帝国合，所以咱就互圣神来引带咱的心思意念，引带咱所讲所行，互咱会当完完全全享受甲上帝即个立约的关系的中间，得到平安欢喜，佫会当行公义好人民，甲上帝亲密相行。愿主赐福保护恁，愿上帝已经变照恁，用慈悲款待恁，愿主上帝常常看顾恁，守守恁平安。阿门。请坐，绿岛、碧辉、